上个月回广西老家，发现家里楼顶放的一只很可爱的小土松，于是我就给它顺到了1700多公里外的江苏。到这边后，凭他自己的可爱之力，拉拢了一家人对他的宠爱。好，都这么丑，我哪里还能坐得住？于是我就萌生了在后院给他手搓狗窝的想法。开始我计划1个星期以内我就给他搓出来，计划总是赶不上变化，天塌了我快。搓了1个月，也是让我家的小斗久等了。咱们的小斗也是快快的长大了不少呢。我白天搓，晚上也搓，耗时1个月，咱们小豆的窝也终于是被我搓出来了。看到毛皮效果出来后，感觉还是太素了。那咱们就趁外甥女还没回家，把她抓来的娃娃先按小斗窝墙上，先下手为强，就像小豆当初来一样，手慢无，所以有想法手的动起来。当然这跟宠物运输没关系，小豆是自愿的，我会安排炸鸡补偿外甥女的。小狗的撕狗贴纸也安排上，还有家人送小狗的门牌也贴上，咱们狗窝就大体成型了。还有前几天给它买了个新床，拿去散位了，差点忘记它还有个新家具。大喜的日子咱们也得稍微正式一点。入住新房当天，也给户主安排了小仪式，也给咱们今天的业主安排了磨牙小套餐。接下来大概给大家看看小斗的窝吧。这个地方其实是留了个柜子，上面是电控部分，下面是放一些小斗的东西。咱们的电路控制部分也是采用了双控，可以在窝上开关，也可以通过手机远程开关。这个侧门的设计是为了方便打扫位。收好了，先不讲了，接下来我带你们去小斗家串个门。